好的，看一下欧马大草头这个怎么更换打草线。首先要找到这个按键 ，pre 或者 on 的意思 ，push， 两端按下去。然后往里面装线，要找到这个箭头跟这个三角一定要对齐，不然的话它装线的话就不好装，装不进去。然后把打草线往里面塞，我们会发现在另外一头出来，把它拉到对称，拉到对称以后点就行了。好的，这样已经安装好了。